Hello， 大家，五一长假结束了，在家里休息了几天，又要出门跑车了。放假前呢，把车上的所有厚被子都拿了回来。这一次换薄被子上车了，因为天气开始变暖了。为了在运货途中能吃到自己想吃的，所以每次在出发前会在家里准备上一些食材。这次准备的是我们之前在重庆买的腊肉，只需要用清水给它煮熟，然后切成片，拿到车上用来凉拌呀或者爆炒都很合适。跟爸爸说再见。我不要。你听话。我不要。上高速之前呢，再过来买一点蔬菜，只要够2-3天食用即可。今天来的有点晚了，五花肉买不到了，只买了一点后腿肉。这一小把蒜苔只要1块多钱，是不是很便宜啊？由于这个超市不是很靠近县城中心，所以物价都还挺便宜的。我们买了那么多，消费了149。开始上高速喽，节假日也过了，从今天开始呢，高速也不免费通行了。还以为大家都按部就班的去工作了，没想到高速上的车辆依旧还是很多。900米处有压线和限速120拍照。900米处限速120拍照。不到400公里的路程，我们竟然开了5个多小时，马上呢就能见到我们的大车了。本次消费过路费205元，还好是205，不是25呀。小时的路程硬是开了5个多小时，没想到呀，这都已经5一上班了，路上还是那么堵，车子也放在这里，也休息了5天，我们人呢也休息了5天。现在呢，我们正在装一个隐藏式的热水器，这样呢可以大大的增加驾驶室的空间。这是什么？那个格力的那个什么双什么的？索性今天就一步到位，把另一台车上的空调也给它更换掉。夏季即将来临了，在驾驶室里面，如果空调效果不给力的话，那可是酷暑难耐呀。扯淡吗？你车不红了吗？我车是橘红色的，你怎么能定红的呢？等了几天呢，是白等了，发过来的颜色和我们要的不匹配，只能让这边重新再发一次了。压力给到我这边了，看呐，这么多东西，我又得收拾好一会儿了。先来把后边这个床单给它扯掉，这个都用了好久了，用了3年了，龙哥下面这个都起球了。还有这个枕头也给它扔了，这次从家里面过来带了新的枕头。这个枕头还是和龙哥刚结婚的时候买的那个雅朵的记忆棉的枕头。我感觉大车司机的睡眠也很重要，所以有一个舒服的枕头也很重要呀。又换了这个，应该是米杏色吧，我比较喜欢纯色系的呀，黑白灰都很喜欢。
告诉大家一个小技巧，我们在选购床上这些4件套呀、床单之类的，可以换一个名词搜索，价格可能会更便宜一些。收拾实在是有点饿了，从家里面买的这个什么芝麻饼，去一点电拔一下吧。好吃，好吃。每次出门就像逃荒一样，带了很多东西，因为我们2个人在车上要做饭呀，还有平时的衣物、生活用品。整理完毕，我们的小冰箱被装得满满的。再把这个蔬菜给它整理一下，别小瞧这100多块钱的蔬菜，刚好够我们路上一个来回吃的。所以说自己做饭还是非常节约成本的。整理完毕了，这满满的一大筐就是我们一个来回的伙食了。这个里面听从了大家的建议，把鞋子拿出来了，装了一个隐藏式的饮水机。收拾好啦，有一个干净的环境，工作起来才会心情愉悦。忙到了那么晚才想起来还有快递没拿呢，这个假期又囤了好多快递在这边。这个是我给儿子买的超薄厚组车，还有这个是车上用的被子。这是一个合金的农用3轮车。你看是一样的吗？一样大的吗？你摆着我看看。下面呢？一样呗，哦，一样大呗。我们正准备去吃饭呢，忽然听到砰的一声响，以为发生了什么事情，结果一看是这个司机撞到了后边的围栏。这会呢，龙哥担起了和事佬，试图想调节一下，结果呢，双方根本说不通，一个呢想多赔一些，另一个呢揪着不放。吹背了我自己脸的。还是不看热闹了吧，过来解决一下我咕咕叫的肚子。今天呢，我们吃这个自助的旋转小火锅，就龙哥那个小鸟胃，吃不了几口他就要饱了。今天晚上我们就把车子停这儿了，这一排都是停的货车。明天呢就等着装货了。今天选的这个停车点也是相当的棒，旁边是一大片的麦田，一阵微风吹过都能感受到麦子的香气。洗漱完毕了以后，就回到我们的大卡车内准备休息啦，结束这忙忙碌碌的一天。